年这一幕，时任高雄市副市长李四川陪同正在选总统的韩国瑜回到家乡小琉球，而背对镜头的黑衣男就是他的亲弟弟李四福。如今李四川投入新北市长选举，弟弟被踢爆是环保蟑螂遭起诉，让新北市长选情瞬间升温。任何暴力勒索、影响治安的环保流氓，每个人都深恶痛绝，相信大家都绝不允许。那我也相信这样的事件，每个人都应该会支持彻查严办。川博是大家非常敬重的一位长辈，那没有必要啦，因为选举啦，把家人其他的事情拿来做政治攻击。李四川弟弟李四福涉嫌勒索小琉球垃圾清运业者3年576万，尽管李四川第一时间切割，表示若弟弟真的有错就要自己负责，但李四福不止遭控环保蟑螂被起诉，网红四叉猫还翻出2025年的刑事判决书，再揭露李四福曾派侄子，也就是李四川的侄子，到工地泼漆、放冲天炮等暴力行为，甚至车里还被查获有2把武士刀。开酸，现在我能喊李家就是琉球恶霸家族吗？当年李四川和弟弟与韩国瑜同桌用餐的画面引发质疑，李四川与弟弟的关系是否成为恶霸工具？恐怕不是李四川一句弟弟自己负责就能完美切割。好，小琉球有一排海景饭店，它叫小琉球公鬼百，一栋很大栋的这个观光饭店，可是呢，被恐吓的关系延到了4年，到现在都没有完工。原来也跟李四川的弟弟李四福有关系，而且根据了解，李四川那个中间那个四，跟弟弟的李次福那个次，其实是原来同一个字，所以李四川是改过名字的。对，李四川他之前接受访问的时候，他有提到这一段了哈。那现在也不重要，就说小琉球这个地方，去过小琉球都知道，这里住的地方都叫做民宿，因为它大部分都是5层楼。啊，你去住民宿，大部分5楼，没超过5楼、6楼了哈。但是呢，就在大概5、6年前，有一个上市公司叫凤凰旅游，想要去投资小琉球的饭店啊，那他们就选中了我们搭船去小琉球，出了那一个港口之后，往上看的那一个比较高的那个地方，他们就看中了那个第一排。那他们取得那一块土地之后，就想要盖一个10层楼的这个饭店。一开始锁定是只有70几间房间，价位大概将近1万块一个晚上。哦，高级的哦。对，所以主要要吸引这一个高档的客人。好，那他们这一个集团想要去的时候呢，当然就开始四处打听啊，这里有没有什么规定他们不懂的。好。那所以呢，这个过程中啊，这个凤凰旅游啊，有一次就跟我聊天，聊到这件事啊，那我就跟他讲说，小琉球啊，各位要去读一下小琉球的历史。小琉球基本上那上面都是渔民，那渔民呢在海上啊，这个乘风破浪啊，所以呢他们一起出去捕鱼，一起回来，所以他们是很团结的。就小琉球人是很团结的，很团结的意思就是说，他们在那个地方过得好好的，外人啊，不要想要轻易的想要来我们这里啊，夺取我们相关的资源。我的资源不会分给你。对，就是比如说海洋的资源，各式各样的资源，所以蛮多去小琉球想要来家开一间啊，什么点嘛，通常就是会有人跟你提醒这一段这个岛屿啊。他们的一个特性那所以这一家饭店，他们当时去投资的时候啊，当然就是我不知道啦，因为他们是一家上市公司。你说凤凰旅游？对，所以他们就想说啊，我的正派经营嘛，哈啊，我被 key 的叫规定嘛，然后就去跟屏东县政府申请建造啦，什么什么的，然后就开始要弄的时候，当然就开始遇到一些阻力。各位知道，小琉球因为它所有的物资啊，通通要从东港运过去。没有别条路，就是一定要坐船过去。所以你被多基础，你的钢筋、你的阿门头、水泥，你连这一个水泥的搅拌器，然后上面的这我讲啦，包括你要顶管油漆啦，要大帮膜啦，要鹰架，拢爱对单杠过去嘛。因为小琉球拢无物件啦。啊，那无法度过去，你就无人去嘛。对。无法度过去，你就无人去嘛。我就和你无法度，你都要来给他拜托。那接下来就是说，那你盖完之后会产生一些营建废弃物，营建废弃物要运走嘛。你如果运不走嘞，
啊，运不走就罚单，就一天一天开嘛。对，好，那所以就衍生了一个很特别的文化，就是说啊，我都唔知影讲这要安怎船啊要安怎载来啊，我都干唔捌啊。啊无拜托诶，这什么档诶，什么档诶，你档诶啊，你总诶，你嘛斗3工一个，阮都唔知影这建材是要安怎运来啦，也唔知要用对只船啊，哦，啊我可能用唔对，无就歹势啊，啊你教阮看要安怎用，因这位师傅教阮要摕去对倒，粪扫要摕去对倒，阮嘛唔知，啊你甲阮教一个，就是你如果有请人家协助你、指导你，那你当然就很好做嘛。这美高真重要啦。啊你都没有，你就假熬。船啊，船啊，叫船啊，要做船啊，我该叫人做，好，拢无先来阿沙子，干嘛给你做搞诶？工程就会慢慢的就是这样慢慢拖起来。所以啊，今天很多人在查这样的跟一个新闻啊，这懂了哈，这种是一个示意图，哦，示意图而已哈。这示意图哦，这个新闻是2014年，2014年哦，2024年，哦，2024年。然后他说呢，预计2025年要落成，古尼必落成。就无啊，不，然后呢，你再看今年的新闻，说明年要落成，一直拖的对啦，一直拖，因为什么？因为他就会遇到很多好，那什么阻碍呢？过去就有这一个判例啊，有一个先生叫做李云南呐，这个像李云南哦，就是叫这个李世福啊，叫阿姑，哦，啊李世福就是叫李世川叫哥哥，好哥哥，亲哥哥。所以李云南嘛是算李四川正因亲戚，应该是伊孙啊，孙啊，还叫阿姑啦，对嘛就叫阿姑。好，那这个李云南呢，他们去干了什么事呢？他们去啊，这个凤凰工地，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凤凰工地了哈。凤凰工地呢，去给人家这样呢，就是说他们去给人家用这一个加压泵浦车，在上面啊，去给并这台加压泵浦车。什么叫加压泵浦车？这个泵浦啊，这是啥啊？就是讲阿门头啊，迄起厝嘛，是要拍去你顶管，拍去你迄个泵浦啊，要甲抽起迄个物件。拖水泥啊！伊讲迄台啊，那一台有问题啦。就去讲哦，是啥物人讲这台当来遮用的啦？你这台是做无生理哦，无你哪来遮做啦？公司台别来做上架欧摩头就对啦。啦，你哪来遮做啦？当然就有一些纠纷啦。到尾就一寡配套啦，去讲喷菜啦，上面。安尼哦。那这些都看起来很大吗？这些都很小。可是对工地实际上执行的这一个公司来说啊，这家公司就会很紧张嘛，就讲我那才做一个工程那有啊这济代志，结果这个工地的负责人，这个营造厂负责起的这个营造厂，佫是啥物人呢？去互这个四叉猫甲温人当伊查出啥？伊讲这个人是啥？这个人就是当时韩国瑜啊，一婚礼就有一间厝。农舍上面改建违建，篮球场。李嘉芬的名字那个。李嘉芬的名字，而且背后一个女孩子，你不是有一个记者会签约吗？那一个女孩子因翁啦，因翁就是在附近做这个工程的啦。那个工程叫做徐什么，对不对？那个老板对，那个老板姓徐，那个徐也改过名字啦。那样改过名字。这个都有判例书，应该都可以直接对，这个徐家康啦，徐家康啦，已经讲一个顺兴开发啦，所以是徐家康的公司要跟凤凰旅游去盖这一栋所谓的观光。徐家康是算营造厂啦，但是遇到李云南，这李云南就是李世传的孙啊，去底下闹场啦，嘛不是讲闹场啦，算讲甲指导啦，嘛不是讲闹场。关心啦，算关心。关心讲碰又差了，你讲脑袋这个关心。我可能本来就无设计记到的啦。这个维视，你看我听。系啦，反正就是讲关心啦，去甲关心啦。反正就讲安尼嘛，你别干乱关心啦，所以就有这个案子啊，这个案子。那这个李世川因孙啊，现在也被羁押了啦。但是羁押又是另外一条啦，迄是迄个粪扫的代志啦，环保的粪扫。因为遐粪扫，这个小琉球的粪扫一定要运回东港嘛。小琉球本身无得处理遐粪扫，运回东港，咱想奇怪咧，运回东港就叫船啊，去运就好啊。即马就发现讲，你咪做地船啊，你的船啊咪足够运呢，你咪今日有船啊尔，别人拢无船啊，你咪足够诶，就这样啦。哎呀，船拢听我的，
无啦，就是讲嘛，唔知，反正就是讲伊个指导讲这笨手咩啊？我指导这赛后，这准他上笨手当去屏东啊，我指导啊，变那去啊，就是类似这个概念呐啊，所以有人就形容说这一个李四川因孙啊，在那边是不是干了一些鱼肉乡民的事啊？哦。啊，鱼肉乡民的事啊，这个李四川因弟弟啦，李四川因弟弟是不是在鱼肉乡民啊？就有这样的一个争议啦。啊，李四川出来讲，哈，这是阮弟弟做的，也要怪我，哦，也要怪我。我是觉得这个事情啊，李四川当然他把这个事情切清楚，本来他就会这样做了啊。不过这个就是我觉得他切得蛮快的，切得蛮快的。就是四叉猫底下问讲他是不是你弟弟的时候，其实他不到1天就说对，那是我弟弟。那是我弟弟，但是我弟弟做的事情啊，也未必跟我有关啦。那有没有关这个事情是社会观感的问题啦？当然，政治人物的家人干了什么事，跟政治人物什么关系？那就等于会探听嘛，等于探听讲这个李四川因小弟啊，李四川小弟那种只做这个，李四川敢知？那有可能唔知？不一定啦。有当时啊，若是细汉就出门去啊，像李四川讲伊18岁就去，就无是小琉球啊嘛，去外口读册。李四川嘛60几岁嘛。那这个过程中奇怪咧，李四川交韩国的去这个小琉球的时阵，因弟弟嘛都有出来啊。你讲这张相片？对啊。这就是伊弟弟嘛，李四福，这李四川的背影嘛。韩国瑜嘛。对啊。韩国李四川那时阵是韩国的副市长啊。因两个去的时阵，敢袂介绍讲这李四福就阮弟弟啊，阮弟弟就是小琉球啊，这唯一你来讲的嘛，无可能当作陌生人嘛，所以这个事情李四川，这也是他第一次被检验他处理这种事情的能力哦，对，就是说他处理这种事情的态度，大家也都在看。其实还有很多条线哦。刚刚川哥有说，当时韩国瑜在云林的豪宅的卖给这个人是一个建设公司，而这个建设公司跟他弟弟之间的关系似乎也是扑朔迷离。对，这个反正就是连看啦，反正现在连看呢，现在大家要念拢是有迄个司法判决相关的人民去连结啦吼，大家慢慢乱念啦，因为即摆这个社会你乱念，那些人去互告吼，所以大家拢想要讨论，你得去你得去这个，你得去下载这啊，照这讲啊，也无代志啊，你乱看到对啊去，上到拄啊。主持人讲的啦，讲顶打去，主持人嘛有代志。安尼我主持人拢问号，我替伊讲，拢问号。我拢问号嘿。拢阮人东交这个四叉猫讲的。可是因两个拢科学化，因两个拢足够查证的，他们两个去挖这些文字都是蛮厉害的啦。李四川说李四福是我弟弟没错，这个事情如果是他做的，本来他自己就必须负责。感叹可以感觉到选举开始了。李四川没有选举过，现在考验就开始，稍回来。